好安静啊，这么安静啊，呵呵，大家聊聊天嘛。真的真的动了情，没有你的爱不行。欢迎陈怡姐姐，我去拿东西。吃饭了，饿了。姐姐是不是又说我了？姐姐167姐姐又说我了，对自己好一点。是，你们又要说我了。那就搞点水来喝吧。啊，顺便再拿点这个。OK。啊，又是米粉。哎，我走。影响320升。你要是忙忘了，中午饭都没吃。中午饭都没吃。好像我5点多都吃了一点东西，但算玉梅姐姐5点多还吃了点东西，白天也饿了。欢迎卷姐。对，螺蛳粉。很多人都吃不来哈，很多人都吃不来。红糖炒菜是不是都是辣的？有可能啊，你要是炒青菜都要放辣椒。有啊。一般来说也不放，然后有些人会放。那天我点了个外卖，炒个生菜，他都放辣椒。吃晚饭也算夜宵了吧？欢迎宇哥回家，欢迎宇哥。今天谢宇哥，一个破坏的哥。哎，吃螺蛳粉，早点请你们吃。螺蛳粉太大，喜欢的人就像榴莲一样的，喜欢的人香，不喜欢的人觉得很臭。湖南那个烧鸡公好吃。烧鸡公。陈静姐，你不是湖南的？欢迎金生难忘哥，好久不见。你吃的太紧张了。那笑脸姐姐，那有什么办法？挣不到钱。
你是浙江台州啊？我绍兴哥，金城南方我是绍兴，你是台州啊？你台州哪里啊？台州有个天台，你知不知道？我在那里待了8年，欢迎丈母娘，丈母娘晚上好。哎，奇怪，丈母娘这个大号等时灯牌是有10级，小号都15级了。那我请你吃。明天准备了60箱哈，明天准备了60箱。临海呀，临海到天台好近啊，开车45分钟。临海还有个古城墙，知不知道？临海算一个县，算一个市，县级市，是不是？欢迎婷妹，欢迎我妹妹。真的是，你说你去到现场了吗？你说你不是啥我都给你整一箱。明天来哈，婷妹，来参加推磨。今天看你直播推磨，他们推的好轻松，你那个磨好难，我那个不难啊，人家那推80-90圈还难啊，不难啊，很简单了呀，很轻松的，只是你没有抓到技巧，用蛮力去推不动的嘛。好的，哥姐你们注意评价那打个墨镜好不好？欢迎要么这个，要么这个好久不见。续一下吧，哥姐们。我那很轻松的，欢迎彭姐。
我给你做情人节。